他可能最近执政就是比较失败吧，因为他没有办法得到民心，<laughs> 都没有听就年轻人的意见的。国民党的策略错误啊！讲一个最简单的例子，胡志强，胡志强这几年实在是让台中人太愤怒了，<laughs> 他就是做了很多很不是那么到位的事情。讲一个。 比较经典的 BRT 就是他们的公车路线，其实都只是走一些重要的道路而已。然后比较主要应该算客运吧，那就是开车的人相对变多，所以就变成说你三千刀变两千刀，一定塞到爆。其实我觉得跟可能前几个月对国民党的成见或者是怒火一次爆发，但是我觉得撇开。 撇开政治立场来讲的话，大家应该也是很期望看到台湾有更多更不一样的声音，所以大家应该就是借由选票去发表自己不一样的意见，这样子。我想应该是政府的政策有点偏了，所以台湾的百姓呢有点不舒服，所以用选票来表示表达意见。我觉得对于现在新的年轻人来讲，这种靠家族的心态已经就是不会太认同了，不会因为你爸是谁我们就投你。 没有好好倾听人民的意见，像之前经贸，经贸虽然一部分是对台湾的经济是有好处的，但是一部分的人也会受影响，一部分的产业也会受影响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要多在权衡之后才做决定。嗯、那呃，民进党是为什么会拿这么多票？对，我觉得应该就只是对国民党的反动而已。嗯，可能大家都想要改变一下现在的就是。 执政的那个，应该也就是想要就是换人做做看吧。可能真的国民党做的真的很烂，<Wow. S 3> 然后大家可能要换换个换个人做做看，所以这是民进党才有那么多票数。选举就投两种人嘛，一种我喜欢你投给你，一种是我讨厌他才投给你的，那民进党就占这个优势啊。那呃，现在是两柯文哲对他不是。 呃，他有提出希望让年轻人买得起房子啊、哦，所以因为我也想要买房子，所以蛮有期待的。<laughs> 我希望他可以就是打破垄就是可能对学生要有一些照顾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呃，是没有期待啦，但是他应该做的会很好，就是希望他能做到更好。 不知道，应该即将会遇到很多市政上困难，就只能希望他一切顺利就好了。就是也是希望他可以，就是，就是他说的话就是去做到，不要就是开一堆空头支票，结果到最后还是让人民失望这样子。我觉得他可以，嗯，抛下很多。 包袱，然后去表达他自己的心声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难得的。对，那因为在政治这个路上，其实很多事情说话是就是情非得已。我希望他保有他的纯真。那你知道现在的民进党主席是谁吗？嗯，蔡英文。蔡英文你是蔡英文吗？不是是苏贞昌吗？还是蔡英文？蔡英文我一直以为以为换了，是暴力小英吗？蔡英文？是蔡英文吗？<對>不知道，蔡英文。 不知道蔡英文，我不太了解蔡英文，蔡英文对蔡英文对好，那你对他有什么期待吗？没有，英文，因为我我家乡总是还大英文，<laughs> 如果比较乡下的话，可能就是要对农民有些照顾，这样就好了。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因为这一次的选举看得出来，年轻人声音真的很重要。不论哪一个党，派都要去呃都要去思考说，就是我们这一代的诉求是什么。 好像蛮多人都希望他选总统的，不知道啊，对对对，对他比较不认识。而接下来二零一六总统大选，希望也是可以选出一个在更好的总统。对，他的形象是非常好的，而且我觉得他也某个层面代表了台湾。如果他出来未来出来选总统之类的，那我觉得他代表另外一个台湾女权意识的一个高涨。应该不是做对猜英文有期待，应该是对民进党有期待啊。嗯。 他们因为这次选的相当好，然后他们内部就不要有其他的杂音。现在就不要考虑到二零一六年的总统之类，先先把内部这些弄好才是他们应该要做的首要工作。所以你希望未来台湾就是可以往哪个方向？就更民主啊！就我们年轻人来说，当然希望就业什么可以更顺利，然后经济都可以有更好的发展，和平一点，然后就是反正就是让台湾可以更好就好。 薪水更高，经济吧更迈向国际化。当然，就是希望就是台北市有规划一些更好的独立音乐人的展演空间。大概就是跟中国的关系可以处理的更好一点吧。当然有啊，就是其实很希望台湾跟大陆的交流越来越深嘛。但是在大陆的那个报道上来写的话，其实对这个。 未来的预期都不是很好哎、欸，我觉得是要以大家的利益为主，就是不能说今天假设其中一方甲方提出比较好的意见，那你可能因为他党派跟你不一样，而你为反对而反对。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我一直非常希望能够就是能够看到的，就是针针对那个吧，国家训练中心还有各个单项经经费都不够，所以我们要出国比赛都很困难。那明明前政府前预算都每次开随便都几十亿，然后都没有给体育的，嗯，蛮失望。 就看政府希望可以多体拨点经费给体育，大家都有钱赚啊，大家都不会饿肚子啊，大家都有地方住啊，大家都可以像连胜文一样住地堡庙了，看一下。